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燕蓉老师。那么燕蓉做这个分析师哦，坐在这个位置上超过17年了。在这17年以来哦，尤其最近啊，媒体哦真的是蓬勃发展，那么各个平台相当相当的多，那所以常常有很多观众朋友，尤其像在演讲会场会问燕蓉，或是在我的 LINE 粉丝团当中会来问到我们，到底怎么样来选择一个正确的粉丝团，到底应该靠近谁呢？人家说近朱者赤嘛，近墨者黑嘛，到底应该跟谁才会真正的好成绩呢？那另外到底要加入什么样的一个方式的一个会员才有机会对你有所帮助？那当然今天我来提出我个人的看法，也许不见得是完全正确，但是呢根据我的经验也让大家来有一个依循的一个依据哦。那首先我认为啊，你要参加一个粉丝团呢，不能够股票大涨之后呢，这个老师才讲这个股票，必须领先的预告，这是第一点。那我们来检视一下，你现在看的是我的节目嘛？你来检视燕蓉有没有这么做？好，首先看到的是这张字卡，好，这个是夏都2722的夏都。我从这个5月2号开始，我在当天节目我谈的是寒舍，我特别提到的是5月底之前要大涨的是这个观光旅游族群。那这个夏都是我最近在还没有大涨之前所在非凡所做的提醒，还有呢我在5月20号礼拜六的投资讲座当中，那么我也特别谈到了这一档。那果然从会员买进去的51块以下买进的，已经达到69.5了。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啊，当然包括在这个寒舍的部分，那么在会员朋友以及在这个量对大家所做的邀请之后呢，从62块拉到82.9。那你说老师你有邀请吗？好，这个地方的话呢，包括我在5月2号的一个邀请，还有呢在这个地方等一下再做一个分享哦。好，所以你看到啊，那么夏都买51块的，那你买到什么价位？你的老师带你买什么价位？买到低一点的价位，这个专业你将来还是会买低点，你就永远在股市当中是赢家。那当然这个地方当然你要检查一下你自己买多少，还有你投顾老师带你买多少，还有你加入的粉丝团在什么地方提醒你，这个很重要哦，一定要在最低点附近的专业才能够帮助你，你加入这个 LINE 粉丝团，加入这个会员才有用哦。好，那么第二点的部分是什么？就是要预告，要预告，比如说预告买进的目标价，新天地，这是我预告买价、预告卖价的证据哦。那么目标价的证据，5月12号，5月12号是哪一天？你记住，等一下跟你分享啊。为什么这天意义非比寻常？新天地，我说3天之内可以低阶25.8以下买进。那么第一个目标区跟你讲，终点目标最少在32到33。那我们请问一下，当时让你穿价成交的新天地买在25.8以下。那今天有来到32到33吗？5月12讲的哦，今天已经来到5月24了，请问今天有来到33块附近吗？好，答案揭晓，哇不得了，今天是涨停板33.4，而且锁起来的，涨停板锁起来的。再看一次，我在哪一天跟你预告买点，跟你预告目标价在33块？我在5月12号那一天就跟你说25.8以下买进是穿价的。我直接跟你命中目标33块，各位朋友们，我有没有跟你预告？我跟粉丝预告，我跟我所有的会员朋友们预告，预告买点，也预告卖点。当你看到这个讯息之后呢，你会不会笑得睡不着觉？因为这个10张才，当时买才25万而已，你随便买个10张，你现在赚多少？你现在赚8万，赚8万，你赚了30几%。我相信你的资金不止这个25万啦。那这个趴数多少你自己算，你现在赚多少了？当然你看到了，包括这一个寒舍也是一样，你看你赚多少，早点来跟我你赚多少了。还有夏都也是一样，所以呢这个地方很重要，就是你要加 LINE 粉丝团，你要这个参加会员，重点是要有能力预告目标价，这样你才知道你将来会赚多少。好，这样知道意思吗？好，所以呢当然包括假设你错过这些股票的，那么6月份的百万标股，那么第一季的营收非常漂亮，技术现形很漂亮。那为什么赚百万？因为现股四成啊。为什么我有目标有能力让你赚四成？因为我所有的股票你看到的都是在3成4成，都在3成4成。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话呢6月赚百万标股，现股四成，融资就是一倍，100万就是赚100万的意思，而且在低点区哦，回撤下来这个地方做完这个整个观光旅游族群的股票之后呢，我接下来要做这一个。如果你错过了观光旅游族群的梁静，你现在来预约这档股票，如何预约呢？好，你可以加我的 LINE 粉丝团进来，好，然后呢留言百万标股加一来做一个预约就可以哦。好，那当然最重点是什么？
旧会员续约价，好，你可以看我更近一点，我会直接告诉你去命中这些标股，夏都、新天地、韩社这些股票呢，获利的幅度空间都在30%以上。那今天前十名来做预约的哦，那么留言打电话或者是加 LINE 加 Telegram 进来留言续约价加一，那么在这个地方叶老师就帮你保留这个名额，当然你也可以加入我的 LINE 粉丝团跟我做好朋友，那么可以透过 LINE ID 搜寻或是刷 QR Code 的方式来做一个留言的动作，续约价加一，这样就可以了。好，那我想重点的部分是大盘的部分了。大盘我的基调不变，我不是一个忽多忽空的老师，我认为即将变盘，你的资金要转入补涨股，补涨股在哪里？就这里啊，这样知道意思吗？彦荣老师领先规划，每次都如此。4月25号当时是长黑的，对不对？那我在4月26怎么说的？4月26我说第一只脚反弹长红之前先上车，那有长红吗？过两天就长红了，有没有？这就是当时我已经开始讲新天地了，讲新天地了。那结果呢？在这个地方，这是5月11号。好，5月11号在哪里？5月11号是这一天，我在我们这个频道也讲过长黑 K 线，你很悲观。那我说 A 指标数据跟4月26号一样，回测前低的都是-0.06，再杀就是-0.02，就是低点。结果呢？结果是不是两天内见低点，然后一路攻击到现在？所以呢，5月12号我带你买什么？我带你买新天地，这是5月11，这是5月12，对不对？是不是每一次确确实实，彦荣老师都是在大盘最悲观的时刻，带你去买人民的水果，人民的青菜，记得这些字眼吗？我是不是领先第一时间跟大家做分享？所以重点是，包括现在也一样，就算大盘要做震荡了，没有关系，我要给你的是什么？是逆势大涨的股票，所以今天一定要跟上我的标股，知道意思吗？叫做百万标股。好，那么6月份的百万标股，请记得来做一个预约哦。好，我想这个地方的话呢，当然重点的部分哦，那么来跟大家分享，包括我在5月2号跟你分享的韩社有没有？这是我们这个非凡商业台的节目所谈到的。那5月2号好所做的分享，那你说老师只有5月2号讲吗？不止，5月19号前后连续一个礼拜，我跟你分享5月小天王标股啊，这个到底是哪一档啊？好，这个叫做韩社，韩社的周线没有错吧？同一档。所以呢，彦荣老师哦，那么领先的预告再一次的证明。好，那包括在这个地方新天地，好，新天地，包括这个夏都啦、新天地啦、韩社啦，好，这些都是彦荣老师领先做预告的一个证明哦。所以如果你早一点过来的话呢，这些都是属于你的。当然没有跟上没关系啦，我看17000。好，那现在在这个地方才还有1000点的空间，那中线上看20000。所以当然这个地方将来还有更大的一个空间哦。所以如果你早一点来哦，不管你100万可以赚30万，1000万可以赚300万，你要大额还款，你要赚第一桶金，你要欠这个某本结婚基金，甚至创业基金，甚至退休金，提前退休，每一个月你都会有所成长。这个是彦荣老师坐这个位置上最重要的使命，我对自己的要求。如果你有相同的目标，咱这回来打拼，把握这个旧会员续约价就对了。好，我想这边的话啊，那么来看哦，这档标股这次一定要跟上，一定要跟上。好，那么包括这个地方的话呢，加 LINE 进来，那么留言百万标股加一，好，第一时间的跟上，不要再像这一次的这个观光旅游股成为遗珠之憾哦。好，那当然我如何复制成功经验？好 ，A 指标数据创高点，有没有回测前面低点？好，这个地方开始展开主升段，所以呢，亚航的部分。好，亚航的部分就是在这个地方做提醒的。那么一个月时间要涨多少？涨50%，结果超过了，超过了。这个是我领先在 LINE 粉丝团当中提醒的。所以呢，这就是我复制成功模式的一个概念哦。好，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话呢，包括顺药。好，那么我另外一个专长是我隔日冲也非常厉害。我在5月22号跟你提醒了顺药。好，5月22号在这里，对不对？结果呢，连续大涨2天。所以如果你希望做隔日冲的，到今天为止你看到没有，这个2天的时间也赚了十几%了，这是顺药。包括今天我带会员朋友买在这里，好，买在这里，我是发给这个当冲会员以及隔日冲会员2合1等级的会员，其他等级的会员不要来留言说老师我怎么没有。好，那么2合1跟当冲都有收到。那最低价在这个地方附近买，从这个60差不多60.6 60.7附近拉到将近66块。好，我的隔日冲也非常的厉害。
好，灿星，好，灿星的话呢，我在这个地方提醒是哪一天呢？这是哪一天？5月19、5月20嘛，对不对？那结果三天的时间，我隔日冲也给你三只涨停板的空间。所以呢，这个是我在 LINE 粉丝团5月19就提醒的。那当然在节目当中是在这一天提醒的，这一天提醒的。好，那所以这个地方，如果你加入 LINE 粉丝团的话，你会发现真的资讯领先好几步啊。领先好几步，当然你要领先更多的，要赚最多的就是旧会员续约价做一个把握。好，那这个地方的话啊，那么新天地的一个预告证明，我们要找什么样的老师？找一个有预告能力的老师，买进的同时就告诉你目标价。今天来到33.4的，哪一天讲的？5月12，今天来到33.4。各位朋友们，我就是这样带会员朋友的啊。好，这个是当时5月12号新天地同一天买的，都是买在最低点附近。好，旧会员续约价，把握这个机会来跟上，留言续约价加一就可以。好，新天地的话呢 ，A 指标数据创高点，回撤成本区附近，这叫便宜货，100万赚30万，1000万赚300万。好，韩盛一样，好，那么一样 A 指标数据创高点回撤，所以你跟着我，我一定带你买低点。你到粉丝团来，我也不会让你抬轿，都在低点区附近跟你提醒。这是全市场唯一不一样的一个老师，就在彦龙老师哦，凭着良心在做事，绝对不会在这个地方害你，你放心哦。夏都那5月20号演讲会也特别提醒了 ，A 指标数据创高点，都是一样的逻辑观念，都在低点区的提醒。好，十张随便赚都快要20万的。好，那所以呢，这档标股6月份赚百万标股，你这一次一定要跟上。欢迎加赖进来，留言百万标股加一，那么 CP 值最高的股票来跟上脚步哦。好，那么1000万剩500万的两档就加倍奉还了。那么你要存第一桶金的，你要存结婚基金的，提前退休上班族每一个月能够有所存款的，把握旧会员续约价来跟上我们脚步哦。欢迎留言续约价加一就可以。时间的关系，进行到这，预祝操作顺利，谢谢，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